国民党今仔日举行全大会，郑丽文正式正做党主席，强调要互国民党做台湾的王。不过，除了台北市长蒋万安以外，包含罗秀燕、侯友宜、甲张善政这三个国民党的直辖市长是拢无去参加。伫互外界咧质疑讲，敢是和党中央徛无共阵？郑丽文甲朱立伦斗阵今日要会场展现团结，国民党全大会初一伫台北市成功高中体育馆举行，立法院长韩国瑜、前总统马英九拢参加。当头戏是新旧主席交接，朱立伦正式交棒予郑丽文。新闻那夜第一会女性主席的郑丽文发声，要互国民党争做台湾王者，也互大卡马英九听甲激动流目屎。要让国民党从羊群变成狮群，我们不是以暴制暴。我们不是变成第二个民进党，我们会成为台湾的王者，我们会让台湾重现善跟正义，对不对？未来在郑丽文主席的带领之下，国民党能够更好、更强。郑丽文正式接任党主席，不过台中市长卢秀燕、新北市长侯友宜，还有桃园市长张善政都缺席。而侯友宜跟张善政在党主席选举之前都明确表态是支持前副主席郝龙斌，两个人的缺席也引发了外界的想象。小心，你们小心小心，好好。那也是大主席会议到台北市长蒋万安无继续回应，对比质疑未来地很可能围剿中央的声音，国民党副主席萧玉珍到三港讲话，强调部分县市首长公布在身，未影响支持郑丽文。暗过进前才去对话甲中国国台办主任宋涛见面，也避开都是为第7会铺路。跟宋涛主任在天津的会面，最重要的是确立，我们国民党跟大陆能够重新展开新的一页。我们未来是要谋求统一的嘛，你总要一个很长期，所以我才在我选举的时候，我说要和平协议。郑丽文被质疑立场偏向亲中，未来安怎带国民党处理两岸相关的议题，各界拢正关心。记者综合报道。